大 S 自从与汪小菲离婚后很少公开露面，就连工作行程几乎全部都推了，一心照顾着两个小孩，也把重心放到了家庭上。不过偶尔他会露面拍个广告，日子过得悠闲且自在。1月29日晚，有网友晒出之前与大 S 夫妇聚会的画面，这位网友透露，照片是之前拍的，是他私藏的，本来不准备公开，但是过了一段时间了，应该没有什么关系了，也没有任何目的。画面中，大 S 带着老公具俊晔与好友詹仁雄聚会，他身穿吊带上衣，和具俊晔并排坐在一起，两人的胳膊紧紧贴着，脸型也有几分相似，画面说不出的幸福。明显看到大 S 比之前瘦了很多，脸都小了一圈，锁骨线条更是十分明显，状态比之前都要好。还记得几个月前，具俊晔接受采访时表示，大 S 的精神压力比较大，状态不是很好，但这次露面完全打破了这些言论，看他笑得那么灿烂，身体应该恢复好了，状态超绝，两人同框甜度爆表。具俊晔的状态也不错，虽然已经55岁，但看上去并不显年龄，打扮也很时尚，胳膊上的肌肉更是强劲，一看平日里就经常运动，体格保持得不错。只不过一旁的大 S 太过耀眼，白得发亮，气色红润，就显得他肤色有些黑。不少网友看到同框合影后都觉得大 S 过得很幸福，脸上的笑容就能说明一切。还有网友说大 S 瘦了好多，颜值回春了，真就是人一瘦就显得年轻，像20-30岁的小姑娘，美得让人心动，少女感十足。嫁给具俊晔后，网上各种言论都有，甚至有说大 S 过得不好的。不过两人合影曝光后完全打破了这些言论，大 S 被具俊晔宠成了小公主，将她捧在了手心呵护。当然自从结婚后，具俊晔的事业也明显起步了，除了之前的工作外，还录制了综艺节目，接受了专访，另外还办了画展，并且取得不错的成绩。大 S 也将身边的合伙人朋友介绍给具俊晔认识，给他提供了一些资源，就很宠夫。而另一边，大 S 和汪小菲的纠纷还在继续。去年汪小菲曾转发具俊晔亲吻大 S 的动态，还配文美好二字，如此迷惑的操作瞬间让网友看不懂了，汪小菲究竟是太爱放不下，还是不甘心呢？汪小菲和情感博主连麦，还说具俊晔跑了，大 S 身体不好，孩子每天跟他在一起，他放不下大 S。 而具俊晔面对汪小菲一次次的发声，也终于不忍了，他让汪小菲不要说谎，也希望大家不要相信他，这一家人的故事好像永远都没有大结局，令人十分意外。前几日大 S 因汪小菲将家中的四幅画搬走又将其告了，也曝光了两人离婚协议内容，只不过大 S 否认已拿汪小菲上千万抚养费，至于真相如何，只有当事人知情了，外人也就看个热闹了。不管怎样，彼此也都有了新生活，好聚好散也是对孩子最大的保护。接下来说47岁大 S 近照曝光，状态不佳，还是依旧美丽。照片的内容是三个人在一起，大 S 带着老公具俊晔与好友詹仁雄聚会，三人面带微笑，看起来关系亲密，气氛轻松愉快。而从照片中也可以直观地看出大 S 的状态根本不像是有47岁的样子。在不久前的一个访谈中，具俊晔坦言大 S 面临不少心理压力，情绪状态也显得有些低落，但近期的公开亮相却完全颠覆了先前的形象，她的笑容明亮，充满活力，从她的表情和举止中可以明显看出她的健康和心态都有了显著的好转。而且这次她与具俊晔一同出现在镜头前，他们之间的默契和甜蜜程度直线上升，看起来他们的关系更加牢固和甜美，他们的幸福感显而易见。大 S 本名徐熙媛，最初与妹妹小 S 一同作为娱乐圈中的徐氏姐妹组合而闻名，大 S 因其清新的形象和出色的演技而深受粉丝喜爱，她在事业这方面有着杰出的成就，她的感情方面也十分的丰富。第一任蓝正龙，蓝正龙是台湾的演员，曾与大 S 有过一段恋情，
两人是合作过电视剧《流星花园》后传出绯闻，是大 S 的荧幕初恋，但关系没有持续很久便不得而终了。第二人周渝民，周渝民也被粉丝亲切称为仔仔，是台湾的演员和歌手。他与大 S 同样是在拍摄电视剧《流星花园》期间建立了情感联系，因为两人在《流星花园》同样饰演着情侣，所以两人的恋情曾一度成为媒体关注的焦点。只可惜双方还是走上了各自的生活。第三任汪小菲，汪小菲是一位中国大陆的企业家，这对跨海恋人的关系一经公开瞬间引起了媒体的关注，与大 S 的恋情在公开后不久便迅速步入婚姻殿堂。两人的婚礼在2011年举行，婚后他们的家庭幸福美满，先后一个儿子和一个女儿，两人经常在社交媒体上分享着这个幸福生活的温馨瞬间，可惜最后两人还是分道扬镳。前不久也因为离婚协议的事上过热搜。大 S 与具俊晔的关系是在2021年公开的，大 S 继与汪小菲离婚后的再次恋情无疑引起了广泛关注。具俊晔是一名韩国籍的企业家，同时也是一名摄影师，两人的关系进展迅速，他们在同样是在相识不久后便决定携手步入婚姻的殿堂。大 S 和具俊晔的婚礼是一件私密的家庭事件，他们选择远离公众的眼光，并表示希望能享有自己的私生活空间，并在不受外界干扰的环境中建立和发展他们的关系，所以两人婚后很少有相关的消息。在公开恋情后，两人并没有经常在公众场合露面，但偶尔会通过社交媒体分享他们的甜蜜时刻。刚开始自然是有些异样的声音，但大多数人都对他们的幸福生活表示祝福。在两人的关系中，大 S 和具俊晔都展现出了对彼此深深的支持和尊重，无论是在对方的职业发展上还是在私人生活中。自从大 S 嫁给具俊晔之后，她的公众形象变得更为低调，她的日常生活和工作安排都有了明显的变化，一心照顾着两个小孩，把重心放到了家庭上。大 S 现在的生活重心明显倾斜于家庭，但她偶尔还是会接拍一些广告工作，享受着相对平静和宁静的生活状态。现如今她终于在情感的旅程中找到了港湾，与具俊晔共筑了一个充满欢笑的家。她的感情生活虽然曲折离奇，却也如同一出精彩的戏剧，深深吸引着外界的目光。果然只有直面挑战，不断前行，才能发现适合自己的到底是什么。大 S 在她的感情史里一直都是十分的果断，分分合合依旧找到了自己的幸福。每个人都有爱与被爱的权利，大 S 找到了与自己相守后生的对象，让我们一起祝福，并祝大家在新的一年同样收获幸福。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